印度多个地区出现近50度高温天气，酷暑难忍的印度人纷纷跳入恒河洗澡降温，无数男女老少涌入恒河，尽情沐浴在恒河河水中。然而，传说中的印度圣河好似一个化粪池，河水浑浊，垃圾四伏，甚至有相关机构化验指出，100毫升河水中的大肠杆菌含量竟高达10万个。那么，曾经被誉为养育了印度人的母亲河恒河，为何会沦落到这般地步？从上世纪就开始的恒河治理计划，在投入几十亿美元后，又为何还是老样子？恒河向来是印度人心目中的母亲河、赎罪河，全世界恐怕没有第二条河流能像恒河一样，与宗教信仰和民族风俗结合得如此紧密，与人民的情感连接这么亲近。恒河发源于喜马拉雅山区，全长2500公里，流经印度8个邦。恒河平原沿岸经济发达，人烟稠密，为印度最富庶的地区，也是古代印度文化的发祥地。在印度人民心中，恒河具有极强的神力，认为恒河水可以洗涤世界上一切污秽和人间的罪恶。在富庶人家的结婚典礼上，如果能给新婚夫妇洒上几滴恒河水，那是莫大的荣幸。有些住所远离恒河的印度教徒常常会长途跋涉，身背铜罐，到恒河岸边取回一点恒河水。在印度人心目中，恒河水是纯洁的，它接触到别的东西也会将它们净化。这种理念是出于虔诚的宗教信念。不过，恒河水本身富含矿物质，净化能力的确强大。直到今日，恒河上游的河水仍然比较纯净，但到了中下游地区，恒河水明显污浊了不少，净化能力更是敌不过印度人的污染能力。恒河的污染首先来自沿河城市和工业的过量排污。恒河流域人口密度太大，它主要流经北方邦和比哈尔邦等印度人口最密集区，前者人口2亿多，后者人口1亿多。恒河沿岸共有29个大城市、70多个城镇以及数以千计的村庄，生活废水全部排入恒河中。据粗略估计，沿河城乡每年会从恒河中汲取49亿立方米的河水，运送时也会返还恒河15亿立方米的污染物，平均每天达13万立方米。2020年，随着恒河两岸人口数量达到10亿，每天恒河接受的污水达到25万立方米。在生活污水和垃圾中，无法分解的塑胶所包裹的工业废料是对恒河污染最严重的污染源。恒河沿岸的化工厂、造纸厂、农药厂、皮革厂都是这类污染的祸首，而这样的工厂就有200多家。还有，印度人粪便排放造成的污染也不容小觑。据统计，恒河某些河段中的大肠杆菌含量超标280倍以上，100毫升恒河水大肠杆菌量达到10万个。重度污染的恒河水已经给印度人和当地生态带去毁灭性打击。据印度卫生部门统计，经常在恒河中沐浴的印度人，40%至50%都会患上皮肤病和消化道疾病。印度80%以上的疾病以及1/3的死因都与水污染疾病有关。污染不光威胁人类的生存健康，也对恒河140种鱼类、90种两栖动物和濒危恒河生物造成威胁。现如今的恒河自净能力大大削弱。世界卫生组织公布的水体安全线是5个厌氧微生物每毫升，恒河却达到了破天荒的1000个每毫升，超过安全线200倍。恒河的治理早已到了势在必行的地步。从20世纪60年代开始，印度人就意识到了恒河水质污染问题，但实际治理恒河的行动计划则始于20世纪80年代。1985年，拉吉夫·甘地当选总理后，在其首次政策演说中就提到要根治恒河污染问题。总统载尔辛格在议会开幕讲话中也提出，将治理恒河列入政府10项施政纲领。接着成立了恒河管理局，由拉吉夫总理亲自领导。管理局随即出台了有关保护恒河的管理法案，对污染恒河的行为列出分级处罚措施。未经允许阻碍恒河水流动，最高可判处5亿卢比罚款；未经允许在恒河边建立永久性建筑，将面临5年监禁。同时，一切有可能对恒河造成污染的采矿、采石、开采地下水活动都被列入打击对象，这些活动可能招致2年监禁、100万卢比罚款。政府还批准成立了恒河保卫部队，该组织有权逮捕任何违反恒河管理制度的人，并将其送到警察局接受处理。此后几十年，印度政府先后拨款400亿卢比，试图建立起恒河水处理系统，并针对污染行业进行改造。沿岸北方邦、比哈尔邦等地区也纷纷投入人力物力展开治理工作。恒河管理局协同有关环境保护单位，在沿岸建立起检查测量机构，要求工厂建立净化设施，禁止直接向河内排放污染物。恒河治理还受到国际社会关切，得到西方国家的援助。法国向印度援助5300万美元治理款项，美国、德国、荷兰也纷纷给予财政和技术支持。但从恒河治理的实际效果来看，显然不尽如人意。
2014年，莫迪上台后，信誓旦旦地宣称将致力于恒河清洁、控制污染，让母亲河重新焕发生机。为表明致力恒河的决心，莫迪直接将自己的议会席位选在了恒河河畔的圣城瓦拉纳西，在这里每天有数百万人朝拜恒河。2014年5月18号，莫迪在瓦拉纳西进行国会选举大胜感恩祷告时表示：“我们将对恒河进行大清理。在这里，我向市民提出恳求，希望你们能帮助恢复恒河原本的辉煌。”同年7月，莫迪在国家财政预算中心宣布开始实施名为致敬恒河的治理项目，制定了76套恒河治理方案、236个子计划，宣称将在5年任期内拿出2000亿卢比净化恒河污染，实现恒河的自我更新。在莫迪的计划中，恒河将在2020年甘地诞辰纪念日前完成全部清理工作，但从事实来看，莫迪的任务显然完成得很不理想。恒河流域只有1%得到了治理，其他流域依然是重污染区。236个子计划只完成了63个，41处抽检区域仅有4处达标。2018年7月20号，印度国家审计总署在考察恒河治理项目时发现，各项工程进度距离竣工均遥遥无期。治理恒河，印度历届政府从来都是雷声大雨点小，莫迪也不例外。于是乎，便有了近日高温天气下，印度人纷纷涌入泥潭般的恒河中洗澡的场景。这一幕不禁让人发问：恒河治理了将近半个世纪，可为什么就是不见成效呢？探究恒河的治理难题，还要从恒河的污染入手。与世界上其他河流不同的是，恒河有一个特有的污染源——宗教习俗。按照印度教的习惯，恒河沿岸的信徒每天都要到河中沐浴一次。每天拂晓，天色尚未放亮，大小城市沿河的台阶上便会聚集大量人群前来洗澡赎罪，并喝上几口恒河水。圣河沦为印度人的大澡堂，自然会带来严重污染。虽然印度教徒不承认这一点，到了印度教节日，沿岸还会举行各种形式的庙会，规模大点的一次就有上百万群众参加，他们都要到恒河中洗浴一番。每次庙会过后，恒河水污染指数就会猛翻几倍。印度教徒们还有一个奇特的愿望，那就是死在恒河边上。遗体火化后，将骨灰撒入圣河中，因此在印度各地常常能发现一些朝圣的老人，他们跋涉千里，只为前往恒河边，让自己魂归圣河。据说这是免罪升天最快捷的办法。恒河沿岸城市里有不少火葬场，早上死者被抬来，架上干柴烈火焚化，到了第二天，不管尸体有没有被彻底烧成灰烬，都会被直接抛入水中。如果是不满10岁的小孩，或是患上某些特殊疾病而死不能火化的人，整个尸体会被直接丢入河中。因此，要想治理恒河污染，首要举措就是逐步改变民众向河中抛放尸体和骨灰的习俗。但这是一个很敏感的问题。印度目前人口超过14亿，其中80%以上是印度教徒。信众们坚信恒河是最干净的，甚至一边泡在泥浆般的恒河中洗澡，一边也不愿承认恒河的污染。如果政府强制推行恒河治理，不许民众去河里沐浴，禁止骨灰和尸体抛放，亿万信众势必不会同意。在一个以印度教为主的国家，任何政党和政府都无法公然禁止教众们在恒河中的宗教行为。因此，印度历届政府都不敢下定决心强制推行治理恒河之举，更多还是采用疏导劝阻的行为。这种情况下，印度人根本意识不到恒河污染严重的问题，也就注定了政府的治理会竹篮打水一场空。即便取得成效，也会很快被没有环保意识的印度人再次破坏。其次，经济因素也是导致恒河治理屡屡失败的重要原因。近些年，印度经济发展很好，年均增长率高达 7%， 但其中很大一部分经济贡献正是来自恒河沿岸的污染工厂。如果对这些企业实施管控，印度经济将受到一定影响，这对于很大一部分民众还生活在穷苦中的印度而言是很难接受的。与治理恒河相比，解决底层人民的生存、加强文化和技术教育等问题显然更加紧迫，也更容易让印度人接受。莫迪治理恒河的计划之所以无法践行，就是因为各个项目的资金缺口从 8% 到 99% 不等，预算中的2000亿卢比治理经费最终只有不到 25% 真正用来治理污染。在全国绝大多数民众反对，政府也拿不出钱的情况下，恒河治理自然遥遥无期。恒河污染早从上世纪后半叶开始就成了困扰印度的老大难问题。半个世纪以来，印度投入了几千亿卢比，但仍然不见起效。归根结底是印度人的宗教习俗太过根深蒂固，导致恒河一直处于一边治理一边污染的情况，且后者的进度要远比前者快得多。时间一长，印度人心中的圣河自然成了现在浑浊污秽的臭水沟。印度加尔各答菜市场内挤满了熙熙攘攘的人群，主妇们拎着篮子，正耐心寻找着最关键的那种食材。他们的目标十分明确，在琳琅满目的蔬果里锁定了洋葱。没有洋葱，印度美食就失去了灵魂。
可下一秒，一声惊呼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。主妇不可置信地望着眼前的洋葱价格牌，每公斤100卢比的售价让他怀疑自己出现了幻觉。一颗小小的洋葱足以撬动一个大国的经济，这并不是带有奇幻色彩的1001夜，而是发生在南亚大地上的真实故事。对印度人来说，无论哪顿饭都不能缺了洋葱。按理说，这种国民食材自然价格也不会太高，可印度的菜市场却用惊人的数字打了全世界的脸。印度的洋葱低至每公斤20卢比，可最高的时候又能飙升到每公斤100卢比。最离谱的是，这些改变往往就发生在瞬息之间。老百姓经常会聚在一起猜测，明天洋葱又该卖多少钱。如此一来，人民买的不像是洋葱，倒像是股票。菜场里的价格牌成了正儿八经的涨停板，家庭主妇们的购物变成了争分夺秒，需要周密计算的大比拼。洋葱价格如何波动，何时出手最为划算，一次买多少最能抵抗风险，这些问题不是大学课堂上的思考题，而是每个印度人赖以生存的必答题。在印度西部有一个叫做加昂小镇，不时就会上演一场围绕洋葱价格而展开的战斗。小镇里卧虎藏龙，汇聚着全印度最资深的一批洋葱从业者，因为这里拥有全亚洲最大的洋葱交易市场。这个被洋葱所包裹的小镇像是一个秩序分明的小王国，在其中占据统治地位的一定是洋葱的收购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拍卖人、抄写员与竞争交易员。而农民虽然是洋葱的种植者，却在无形之间被排挤到了权力的外围。当然，远在千里之外的消费者也只能在这场洋葱博弈里被动承受，在每天菜市场开门的那一刻，就能透过一串串数字明晰昨日的战况。更夸张的是，由于洋葱价格不稳，存在着飞涨的可能，印度甚至还有一批洋葱抢劫犯。不少劫匪会在高速公路上蹲点，目光锁定满载洋葱的卡车，此情此景着实有几分荒诞喜剧的意味。可喜剧的镜头往往是悲剧，看似荒诞的背后蕴含着难以言明的泪水。其实，印度洋葱的能量比人们所想象的要巨大许多。美国曾进行过一次统计，印度每年人均消耗洋葱的总量超过8公斤，堪称惊人。印度人对于洋葱的喜爱似乎已经刻进了骨血之中。在每个印度民众的潜意识里，洋葱就是经济最明显的晴雨表。洋葱价格稳定，经济向好；洋葱价格过山车，经济也不会好到哪里去。这是劳动人民在长期的生存经验里总结出的历史教训。最淳朴的话，往往拥有着最震撼人心的力量。而洋葱价格上下摇摆的背后，隐藏着印度的供应链窘境。换言之，一条难以运转的供应链导致洋葱价格难以维持稳定。印度有不少种洋葱的地方，但每个种植地的运输条件可谓是千差万别。这种难以调和的不稳定性，折射着印度食品供应链的严重失衡。更巧的是，洋葱偏偏是一种对供应链要求较高的食物。印度常年的天气都较为炎热，这对洋葱的运输而言堪称灭顶之灾。因为在这样的天气下，从洋葱成熟到被它送到消费者手中，最多不能超过半个月。以拉萨尔加昂为例，农民需要背着重重的洋葱前往市场贩卖，洋葱还没卖出去，农民就得先交2笔钱，一笔钱给市场，另一笔钱给交易商，前者是1%的管理费，后者是4%的佣金。但这还没完，洋葱的运输之旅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交易商取得洋葱后就要开始运输，而在运输的过程中，印度的交通情况更是不容乐观。同时，完善的货物保存机制也未能建立，一趟长途运输就能折损2成洋葱，折损的费用自然也要加在最终的价格上。到达分销店后，洋葱商人得先挑出损耗的洋葱，然后再加价20%卖给饭店和零售商。随后，零售商就会推着小推车去街头贩卖，或者去菜市场蹲点。到了这一步，他们还要再赚取10%的差价。而在这一过程里，一旦任何一个环节出现了不可控的纰漏，那洋葱的价格也一定会跟着水涨船高。而印度之所以会有如此糟糕的食品供应链，其实是受到了多方因素制约。从监管的缺失到运输能力的低下，每个洋葱背后都凝聚着不可言说的辛酸血泪。更令人破防的是，这种情况已经持续了数年，而洋葱甚至算得上是印度食品里的顶流，受到的关注也是最多的。洋葱的运输情况尚且如何，其余的农作物更是让人无法想象。而供应链的困境仅仅是洋葱所反馈出的最表层的问题。倘若我们一层层剥开印度经济这个大洋葱，就会找到最核心的病因。不知从何时起，洋葱布下了天罗地网，将印度经济狠狠地网罗其中，而印度经济最根本的毛病也透过洋葱完全显现。
这种弊端主要可概括为2个方面。第一，印度的农业发展水平太差，农民还停留在看天吃饭的层面。在印度有不少次洋葱价格大涨，都是因为产量大跌，这几乎已经成为了一条铁律。只要天气不好，洋葱必涨价，而且会涨到让你怀疑人生。这件事倘若发生在几百年前，那或许还有几分可以辩解的余地。但在现代种植技术高度发达的今天，这件事就显得格外不可思议。归根结底，是因为印度的耕作方式过于落后于时代。以灌溉为例，在洋葱成熟的过程里，灌溉尤为重要，而现代农业的一个重要表示就是能根据需要调整灌溉。可是印度却不是这样处理的。现如今，印度洋葱能否顺利完成灌溉，主要得看季风的心情。近年来，季风势头强劲，雨水偏多，洋葱都烂在地里，所以产量立刻锐减。就连平时产量最大的3个邦也少了20%的产出。农民并非不愿意使用灌溉系统，而是用不起。而这种贫困恰恰折射出了印度经济的第2重困境，那就是通胀严重。在印度，洋葱价格始终是一个敏感的话题，因为洋葱意味着通胀。曾经在2014年到2018年期间，印度创造了一个个经济奇迹， GDP 增速极其可观，最高时甚至达到了8%以上。但讽刺的是，近年来印度已经成为了经济滑坡最严重的国家之一，甚至出现了断崖式下跌，一度跌到4.5%左右。这种经济上的退步在洋葱价格上暴露无遗。最夸张的时候，洋葱价格在半年内飙升了114%，洋葱成了高攀不起的食物。这种荒谬的经济危机背后，彰显着印度经济的断层现象。换言之，印度那些经济增长的奇迹是真，但好处却没有落在广大国民身上。印度的经济结构严重扭曲，已经出现了多条断层线，每一条断层线便预示着民众悲惨的命运。想要弥合这种断层，简直难于上青天。而为了控制洋葱价格，印度政府也是伤透了脑筋。但是，就算再焦头烂额，印度政府恐怕也不敢忽略这小小的洋葱，因为历史的教训摆在眼前。上世纪80年代，印度甚至曾掀起过多场洋葱政治风暴。80年代初，国大党领袖英迪拉甘地参与竞选。这位铁娘子剑走偏锋，在选举中高举着一串串洋葱登上了演讲的舞台，引起众人欢呼。英迪拉强调，一个无法控制洋葱价格的政党就不配成为印度的领航人。无独有偶，80年代末，国大党的竞争对手人民党恰恰因为洋葱而失去了民心。当时洋葱供应短缺，民众极度不满，干脆掀翻了首都新德里。可见洋葱是经济的化身，而经济是政治最核心的基石。一个无法保障老百姓日常生活的政党，最终一定会迎来社会的反噬。于是莫迪遵循了历代政府的方式，禁止洋葱出口，甚至还喊出了一个颇为搞笑的口号，发誓不让任何一颗洋葱流出印度。这种行为其实是在通过调整进出口保护本国市场。与此同时，政府还常常在首都设立流动摊位，给予洋葱补贴价，让民众能用低价买到食材。但是说1000道1万，这也依旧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没有从根本上解决洋葱陷阱。未来印度政府还将继续面对洋葱所带来的挑战，这枚小小的洋葱到底何时能安定下来，还需要打上一个问号。